呼吸训练、深呼吸咳嗽 （Coughing Cough）。肺阻塞是一种呼吸道慢性发炎不可逆的阻塞性疾病，可能使肺部存在动态过度充气而限制病人运动的能力。呼吸训练可以透过增加吐气的时间来降低肺部气体滞留，有助于减少因运动引起的动态过度充气，减少病人呼吸困难的情况。在我们开始练习深呼吸咳嗽之前，会先跟各位介绍深呼吸咳嗽会运用到的各项分解动作。首先介绍正常呼吸，以平常呼吸的力道使用撅嘴及腹式的呼吸方式，鼻子吸气2至3秒，嘴巴以撅嘴方式吐气4到6秒。我们现在开始示范，首先鼻子吸气2至3秒，肚子向外凸起。再来用嘴巴呈现撅嘴方式，吐气4到6秒，肚子向内凹下。接下来是深呼吸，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吸气吸到最饱无法再吸气的状态，称为深呼吸。在我们深呼吸咳嗽的训练中，会运用到的是3/4深呼吸，它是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离吸到最饱气呢上留一点点吸气的空间，使用撅嘴和腹式呼吸的方式，鼻子吸气2至3秒，嘴巴以撅嘴方式吐气4到6秒。现在我们开始示范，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离吸饱气上保留一点吸气的空间，用鼻子吸气2至3秒，肚子向外凸起，嘴巴呈现撅嘴方式，吐气4到6秒，肚子向内凹下。接下来是轻且长的哈气，这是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嘴型呈现在玻璃上哈气的方式，鼻子吸气吸饱，肚子凸起，嘴巴缓慢的哈气，肚子凹下。那我们开始示范轻且长的哈气，首先用鼻子吸气吸饱，肚子向外凸起，再来用较大的力道，嘴巴呈现哈玻璃的方式，缓慢的哈气，肚子向内凹下。接下来是用力哈气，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嘴型呈现在玻璃上哈雾气的方式哈气，吸气2至3秒，肚子凸起，肚子准备出力凹下时，嘴巴短且快速的哈气1到3下。身体可前倾，并使用双手于腹部加压辅助。接下来我们示范用力哈气，以较大的呼吸力道，鼻子吸气2至3秒，肚子凸起，肚子准备出力凹下时，嘴巴呈现哈玻璃雾气方式，短且快的哈气1到3下。接下来我们要正式进入到深呼吸咳嗽。深呼吸咳嗽是利用上述几个动作形成一个深呼吸咳嗽的循环。如图上所示，上述练习的动作于各个步骤中皆练习3到5下，最后加上1到3下的用力哈气。步骤1，我们以正常的呼吸力道进行撅嘴及腹式呼吸3到5下。接下来是3/4深呼吸，也是练习3到5下。接下来我们再执行3到5次的正常呼吸。再来接着3到5次的3/4深呼吸。
下来我们要进行轻且长的哈气。在哈气前，我们先进行3到5次的正常呼吸。那我们准备开始咯。用鼻子吸气，吸饱，肚子向外凸起。以比较大的呼吸力道，嘴巴呈现哈玻璃的方式，缓慢哈气，肚子向内凹下。接下来，我们再配合影片执行3到5次的正常呼吸及轻且长的哈气。那我们准备开始咯。用鼻子吸气，吸饱，肚子向外凸起。以比较大的呼吸力道，嘴巴呈现哈玻璃的方式，缓慢哈气，肚子向内凹下。接下来我们进到最后一个步骤，用力哈气。在用力哈气前，我们先进行2次的正常呼吸。接下来用较大的呼吸力道，鼻子吸气2至3秒，肚子向外凸起。哈气时呢，嘴巴呈现哈玻璃的方式，短且快速的哈气1到3下。肚子出力时，可身体前倾，并用双手加压辅助。以上动作循环每日规律多次练习，每次练习次数与频率，请依个人状况增减调整。更多肺阻塞相关资讯，欢迎扫描右方 QR Code， 加入义大肺阻塞照护团队官方 LINE@。义大医疗呼吸胸腔科关心您。